亲爱的朋友，你好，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是林清玄的散文《写在水上的字》。生命的历程就像写在水上的字，顺流而下，想回头寻找的时候，总是失去了痕迹。因为在水上写字，无论多么费力，那字都不能永恒，甚至是不能成形的。因此，如果我们企图停住在过去的快乐里，那真是自寻烦恼。而我们不时从记忆中想起苦难，反而使苦难加倍。生命历程中的快乐或痛苦，欢欣或悲叹，只是写在水上的字，一定会在时光里流走。就像无常的存在是没有实体的，实体的感受只是因缘的聚合，如同水与字一般，身如流水，日夜不停流去，使人在闪灭中老去，心也如流水，没有片刻静止，使人在散漫中迷茫地活着，身心俱患。正如在流水上写字，第二笔未写，第一笔就流到远方。爱也是在流水上写字，当我们说爱的时候，爱之念已流到远处。美丽的爱是写在水上的诗，平凡的爱是写在水上的公文，爱的誓言是流水上偶尔飘过的枯叶，落下时总是无声地流走。身心无不牵灭，爱欲岂有常住之理。既然生活在水上，且让我们顺着水的因缘自然地流下去。看见花开，知道是花的因缘具足了，花朵才得以绽放；看见落叶，知道是落叶的因缘具足了，树叶才会落下来。在一群陌生人之中，我们总会遇见那些有缘的人。等到缘尽了，我们就会如梦一样忘记他的名字和面孔，他也如写在水上的一个字，在因缘中散灭了。我们生活着，为什么会感到恐惧、惊怖、忧伤与苦恼？那是由于我们只注视写下的字句，却忘记字是写在一条源源不断的水上。水上的草木一一排列，它们互相并不顾望，顺势流去。人的痛苦在与前面的浮草思念着后面的浮木，后面的水泡又想看看前面的浮鸥。只要我们认清字是写在水上，就能够心无挂碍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。不能认清生命的历程是写在水上字的人，是以迷心来看世界，世界就会变成一张网，挑起一个网幕，就罩在千百个网幕的痛苦中。认清了万法如水，万事万物是因缘偶然的聚合，这是以慧心来观世界，世界就与自己的身心同时清净，冲破因缘之网而步上菩提之道。在汹涌的波涛与急速的漩涡中，顺流而下的人是不是偶尔会抬起头来，发现自己原是水上的一个字呢？这种发现是觉悟的开始，
是菩提的尖芽。